没多久，我们就遇到了最大的奇袭。你知道，我刚刚完全就是因为我操控有问题，我一直转不了。哎哎哎！正面攻击，可恶，没有奇袭到他。砍！这些怪物都背后来耶，小变态！哇，好猛好猛！任せてくれ。我都还没有学 S 战技，真可惜。S 战技就是他们的大招，必杀技，是必杀技的意思。嗯。哦呦呦，要被揍了！不要揍我！哎呦，要死人了啊！小弟，帮我补血！不要，不要再打了，不要再打了，死了！死了！死了！主角死了！一二三四五六，还有六只怪，我觉得这场战斗我们要输了。到底是谁叫玩 hard 的难度啊？你自己选的。这 hard 也太 hard 了吧！晕了。对，我们的阿尼给很强，他一直在闪避。来，快速跳过就行。哦哟，真的很闪，真的很闪。小弟，打败大家。哦，不要再打我了，说好不打脸的。疾风平阵。爹，他们在打小爹，小爹被打超痛的，小爹两下就会死哎、欸，一下四百多，他只剩390滴。Oh my god！ 问号。さてと，快，小爹反击。呜、哦。ごめん、みんな。一打四，一打四，我们剩下阿尼基了。天哪，天哪。阿尼基再一下就要死了。马卡斯，对不对？好惨哦！旋风骑士，住手！又 K 了一场，队伍全军覆没，吱吱！怎么没有降低难度的选项？选了就是吱吱。我知道刚刚做错一件事情，我把他这个放这个战绩，他会往前，可是就走到太前面了。我觉得先激励自己好了，激励大家。嗯，这样可以增加我们的攻击力。虽然他们整个人都过来，也是有点危险。他的话用这个可以封 50% 的封技，封技的话是让对方不能用普通攻击，嗯，跟战那个战术的，所以是还蛮好用的。突，然后小 DA 就用这个回音节奏，因为这可以增加防御力，嗯，我们要抓住这个 tempo。防御上升，哇，这个阿尼基真的很会回避。你看，你看，这两个被封击就只能在那边发呆。哎，主角的血量还是很危险。好，然后用这个来打这三只。那个波姆的速度很快，所以可以用，对，所以用这个来降低他们的速度。哦呦呦，甲虫！哎，甲虫攻击好低哦。所以甲虫最后打。甲虫就是防御力很高，攻击力很低。了解。这两只波姆又只能发呆了。
而且我，哎，对，记得上次人家说他的那个，他的这种激励的效果啊，辅助的效果是可以叠加。叠加？对啊，比方说加25%，他可以再放一次又再加25%。哦。所以是还蛮厉害。哦，这两只可以动。哦，好痛好痛！快！哦，切他们！僕の番だね。好，打他们！阿尼基上！我们合手干掉他！哎，没有合击。要被揍了，要被揍了！感觉他们每一下都打得我头破血流。不能小看他们。真的，哎，等级上升 ，yes。yes。大家都等级6了，よし。他等级上升，刚按太快，学会新技能没看到。我们来看看小 D A 学会什么。小 D A。战术是哪看？确定，蓝色遥想曲，魔法攻击力，威力 C， 所以小爹学会了攻击型的战术，还不错，还可以让人家睡眠嘞，30%会睡眠，不会是小爹呀？他的攻击感觉都是比较偏向辅助，跟一些只会捏泥巴的人差不多。什么东西啊？很有用，好不好？你也知道我在说你啊！就是这个，刚刚就是这家伙打败我。他只有一只。什么叫做围殴？就是打他零滴血，刚刚。他是要用魔法打的人吗？小弟的攻击是魔法，真的要魔法打。风之轮，哇，好痛好痛，好恐怖啊！我们来侦测他，情报解析。叮叮叮，咚咚咚，这是什么？卑劣软泥兽将崩碎的石头包覆在身上，因而得到高度防御力的软体动物。软体。它里面是紫色的，阿谦，难怪长得那么奇怪。阿谦好恶心哦！我的老板的，剩下27滴血，我还是要魔法。我切！哼哼，轻轻松松啊，毫发无伤解决。面对阿谦这种战斗，当然是轻轻松松啊。有个宝箱，白色镜片，我们来装备，看是加什么能力。黑暗无效化，黑暗无效，感觉给大哥用。有些就是怪物的攻击可能会让你黑暗的话，你就会看不到，你的攻击就会很容易 miss 掉。就像是提摩的智盲啊，どうやら終点のようだ。呵呵，看来已经到达终点了。可是这两边这个奇怪的装置，是在入口看到的是一样的东西，看来也没有运作。这感觉就很特别，这是什么？这道光是感觉得到一股神秘的力量，似乎跟普通的回复装置不大一样。在特殊型的回复装置上，可以使用药晶石来合成结晶回路。啊，这什么东西？新的东西耶！以前的轨迹系统也都没有，轨迹游戏都没有。它可以休息，可以改造武器，有点厉害。可以合成，就是怕你有一些人就是已经打到很里面，然后结果发现装备不够强。你就不需要再整个回去，可以直接在这里，是还蛮方便的。可是我现在很穷，我来
看我有没有办法再放什么。这个是已经满了，这个也满了，这个也满了，那也没什么好放。我先把我的结晶回路给解锁，才是可以放东西。哦，来到一个宽阔的地方。等下我要储存，因为我觉得要打 boss 了。要赶快要存好。因为有回复装置，然后这边的场地又变大，很显然就是要 boss 战了。So. 这个身为 RPG 大师，这种问题轻而易举的看破啊！哇 ，RPG 大师哎！谢谢谢谢。哦、真的，一走进来就是了，我刚刚再多走一步就是了，哇，这怪物是怎样？凭空冒出来，紫色的脚，戴着面具，是阿谦，长得很像猴子怪。猴子阿谦，怎么就不是你哦？这个外甥 ，BOSS 等级的怪。马刚是对不对？米诺斯恶魔，是叫做恶魔。真的哎，阿谦哎，阿谦恶魔，我天哪，居然遇到阿谦恶魔！风纪不知道对他有没有效，20%，哇！那大哥你帮我，哎、欸，这个探查只剩下一个，那大哥，你会什么？他怕风，大哥你先用魔法打看看，黑暗突袭 ，no。感觉很可怕啊！我觉得这个情报解析不该放在艾伦身上，不对，不是艾伦，不该放在我们主角身上。逐渐恢复 HP， 看来我要一直用小弟 A 的这个回音节奏，增加我的防御力来打败他。我们来看看这只怪。以强韧的臂力为傲的双脚，用黑暗突袭夺去视线，在击碎因恐惧而害怕的猎物，又名为阿谦恶魔。这家伙，我的揍我，好痛哦，500滴血！我没有办法。天哪！疾风突刺，突，追击，砍。有吗？我没有办法。我要激励大家，增加我的物理攻击力。又被揍！哦，痛！回音节奏，继续。小 DA， 你的工作就是 support 啊！又揍！哎，400多滴血，我要死人啊！而且他都揍不了。对啊，问号哎。他看我帅就一直揍我。有有，哎，那回音节奏好猛哦，他会回血回超多的。突！好，就靠你们两个来揍他，小爹你就打酱油。怕风属性，你这不知道什么属性？蓝色摇摇曲。好慢。我的老板吧。红叶切，啊，感觉真的很难打。又揍我！哎，他都只会揍我，这小屁孩，根本阿谦。红叶切，哦呦，黑暗突袭，他吐我，口臭，哦天哪，阿谦口臭超臭的。一直躺着撞墙。真的，到底在干嘛？阿谦都刷牙的。哎，又吐。哎，吐到我自盲了。哎，你的口臭怎么可以臭成这个样子啊？让我先激励一下。既然被致盲，我就来激励，让我们合力打败这个口臭怪。攻击，追击，
没有其他的强烈魔法。石化，他会怕石化吗？零趴。又揍我！他真的从头到尾都只会打我哎！问号。讨厌你吧。我跟他有仇。他不喜欢吃巧克力。红叶切。一斩追击。哇，这样打下去就快要将近1000滴血。他又吐我，又吐我。被致盲了，又被致盲。问号。一天到晚都吐我就好了，嘴巴这么臭。再回音节奏一下。加油！撑住啊！又来又来，没关系啊，你就打我就好了。我告诉你，我现在就要在你面前移动到我大哥的背后。大哥，大哥，我撑不住了，大哥。大哥，他打我。我走过来，他一直吐三个人。我们该走过来的。你连累到其他人了。我小弟也没有被吐到。我砍。他的口臭臭到可以多重攻击，好扯哦！一速，走爆你！不行，我一定要用个回血。那主角血一直在濒临死亡中。阿里亚多。又打我，没关系啊，你就是一直打我就饱了、啊，我懂我懂。就说他讨厌吃巧克力。什么的？枪。继续回音节奏。马卡斯贝贝。悠悠，剩下1900滴，快死了。哦 ，miss， 还是 miss。又揍我了，又揍我了！你就是一揍啊，一揍啊！来啊，来啊，来决斗啊！你真的莫名其妙，一天到晚都只会打针对。烦。啊！太好了，他终于揍别人了，他揍小弟。他揍别人就那么开心。一个揍。不要每次都只会揍我啊！不是，斩！高压水柱，300多滴血，他应该快死了，800多，看来还有一点困难。我斩！追击！哦，打大哥，他居然敢打我大哥！小爹都要生气了，看我们三个人轮流普通攻击，他就死定了。笑死他！大哥，最后一击就交给你了，疾风突刺。哼哼，敢打我这个大哥，不要命啊！他死掉还留下一个宝箱，还不错。哦呦，经验值好多哦，直接升级。心灵之匣获得了东西。まだまだこれからだ。まだまだ。呼，还真是惊险，总算是撑过去了。嗯，战术连接也终于抓到诀窍了。看来是要借由 Ons 来配合彼此的步调，感觉还不错。不过终于到了终点了，对啊，也没有其他路了，应该不会错吧？地下的结构已经完全变轮了，所以打败阿仙，整个结构又会回复了吗？怎么这么酷？总之先离开旧校舍吧，路已经记得了，回程应该很轻松。探索的成员牵绊。